你胆子可真大，鼾声如雷都不管。不能再拖着不管了。开始以为是假的，没想到是真的。打呼噜是由于鼻咽喉通道变窄，舌根下坠，阻塞呼吸造成的。呼噜声越大，代表阻塞越严重，后果也更严重。睡觉打呼噜，直接就这么一喷，你是3年的鼾声如雷，5年的憋闷盗汗，还是晨起口干、嗜睡乏力、睡觉打呼噜你都可以试试它，好不好？试试才知道。专喷打呼噜的小白瓶，每晚睡前对准鼻腔一喷，高分子精华精准作用于鼾声所在，润滑呼吸道，缓解打呼噜。正规2类医疗器械产品，点击下方厂家结单，工厂发货，包邮到家。如果你睡觉时总是鼾声如雷，吵得家人不得安宁；如果你睡觉时总是缺氧、喘不上气；如果你想要改善打呼噜；如果你想要真正有保障的产品；如果你还没有对打鼾失去信心，你可以试试这款福顺堂液体止鼾器，一按一喷，简单方便，改善呼吸道的环境，保持呼吸道干净湿润。打呼噜认准它，点击下方查看详情。适合打呼噜小白瓶，用不了这么多，可一直都是这个价呀。那你肯定是买贵了。你说你买不起福顺堂液体止鼾器，好，为了打呼噜的朋友们不再多花冤枉钱，我们直接打开厂家购买渠道，以真正实惠的价格给到大家，还支持全国包邮。我们的液体止鼾器是专为打呼噜问题研制，它凝练高分子精华，对准鼻腔轻轻一喷，层层渗透，快速发挥作用，润滑咽部。屏幕前被打呼噜困扰的朋友，赶紧点击下方链接购买吧。